家里的养生壶通电之后出现111故障，然后按任何按键都没有反应，显示111呢就是这个传感器电路的问题。今天教大家自己也可以轻松修好。很多时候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底座和这个水壶接触不好造成的这个111故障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水壶下面，第一个圈呢是这个接地线，第二个圈和中间这个圆柱就是这个传感器，然后这2个圈呢是这个加热管。我们先测量一下这个传感器有没有问题。129K， 这个传感器没有问题。这个传感器呢，通常就是100多K。那么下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底座，看一下这个底座下面这个接触点呢有没有卡到下面上不来。然后我们找一个螺丝刀或者什么东西，把这个触点呢给它挑一下。再就是我们把这个底座给它拆开。这2根白色的线呢就是这个传感器，这个红色的线和这条蓝色的线就是这个加热管，这根呢是地线。我们把中间这个白色的线给它拆下来。拆下来之后看一下这个卡子，可以看到这个卡子呢它这个间距明显已经变大，然后我们给它捏一下，让这个间距变小一点。间距太大之后就会造成这个接触不好，出现这个111故障。现在我们给它装回去。我们来通电试一下。开机，现在上面已经不显示这个111故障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正常加热。可以看到这个温度在缓慢上升，现在已经是25度、26度，那么这个111故障就已经修好。